疫情之下，社会的当然有宅经济了，尤其是玩游戏的这些主机品牌，真的可以说是赚饱饱。我们来看 Switch 啊，他们上市5年累积的销量破了1亿台，也为任天堂带来超过了1.6兆台币的惊人收入。 轻松操作，充满趣味。任天堂靠着派对游戏以及宝可梦系列作品，带动 Switch 主机热销，累积至去年底全球卖破1亿台，写下新高纪录。上市5年，为任天堂大赚约1.68兆台币。马不停蹄，4月将推出旗下经典 Wii 的运动游戏，渴望连带拉起新款 Switch 销售。而 Sony 同样有新游戏，主机还是很夯。 PS5 从2020年开卖以来，只要一上架就被秒杀。去年8月，全球正式卖破1000万台，超越上一代 PS4， 成为史上销售最快的主机。其实因应它有新款的商品上市嘛，所以其实销售幅度都有增加2成到3成以上。对手 Xbox 也不遑多让，除了新款主机卖到缺货，1月母公司微软买下游戏开发商暴雪，未来渴望推出专属游戏。 家用的游戏主机，老实说都是往正面成长，但其实到头来还是要来看说，你今天这些游戏主机对应的游戏，那所以游戏的内容呢，其实还是蛮主打的。游戏内容才是王道，3大品牌各有优点。Switch 掌上型，携带方便，主打派对游戏 ；PS5 拥有3A 级大作，高画质，身临其境；而 Xbox 竞技类跟枪战居多，努力拓展新玩家，才能让主机持续热销。山学许志雄、彭翔台报道。